开去一条，那是一条。无买行啦，你若是驶入去哦，就我就出来啦。咱就会当来个瓮中捉鳖。你嘛知影，你对这就熟个哦。你嘛真熟个，你应该不是大家啦哦。我阁是外送员啦，啊伊常常要为着急时送物件予人客，就叫我替伊找一挂小路，所以顾得熟啊。其实我嘛是临时抱佛脚，拄只看资料才知影的，是讲伊是安怎会对这个路这么熟悉？不用惊哦。你请恁等警察来，我来叫人用。后面是种手术台，快啦！真正正义魔人陈小春呢？慢走！你走未去啊？够走啊！看你外口走。看起来咱两个人联手合作，效果袂歹哦。哎，警察来啊啦！来，起来。你有代志无？我无代志啦。我是真介意你用这款的安心看我，啊，不过那毒贩就要走起哦。我要来去抓人啊！啊，你嘛等我一下啦！快开老车，你走袂去啊！你别吵了，停车，停车，停车！你唔准走诶，停车，你停车，你停车！小春，小春，小春，你玩玩我，小春，谢华，你们，我来了，我看，我看，我看，鬼，搞我鬼。创啥？真着好啊！你无代志了？我伫咧病院，我倒偌久啊？哦，无偌久啦，差不多一点钟。这么久啊？你干嘛呢？我的包包。我来捡着，我来捡着。这一点位，没事。喂，黑冠杰。你总算接电话啊！我阁叫是讲你发生什么代志？没事，我无听到。你是不是袂记得今仔日阮爸妈要请你吃饭？我真正袂记得了。
林爸的病情足歹看的，阮阿妈嘛一直咧问你的消息呢。趁即摆还阁会回，你紧赶过来。我临时有足重要的代志啊，我行袂开。麻烦你，甲阿妈回一个信息，我临刚甲伊看伊。会有啥物代志比甲阮家的人食饭阁较重要？我先挂电话。等下冠杰，喂喂，冠杰。真正有够可恶，竟然甲挂我的电话。方冠杰，若毋是我介意你，即摆就歪死啊！检查的结果指数正常，阿姨的身体无问题啊，会用离开啊。哦，多谢医生。多谢。我看来载你回去啊。唔免啦，我家己叫车回去就好。好啦。你的手机阿姨伫伫咧等，迄个人敢足着急的。你先做你去无用啦，你真正免管我。啊，我若是要回去，我看是叫朋友接我回去，还是阮厝内底人拢会用的。那不是你搞我杀开哦，我今日应该是倒在家啦。我有迄个责任，不在你身躯边。哎，总监，你真正免我负责任啦，真的。啊，不过我想要安尼做呢，唔敢是真啊。你的未来，我嘛想要负责。总监，你今嘛是超过伊甲我讲耍笑，要让我笑？我无甲你讲耍笑，我是讲真心的。小春，我介意你，真久以前就介意你。我本来想讲出国以前就先甲你表白，但是一直找无一个好的机会。即摆我人回来，我就无想要浪费时间。小春，你敢愿意做我的女朋友？方总监，你莫叫我方总监啦，你叫我冠杰好不？这是你上喜欢的演唱会门票，你敢愿意跟我做伙去看？这演唱会的票就歹买到的，你是安怎买到的？而且这个是头前排 C 位，哎，这真正……唔对唔对，今嘛不是讲这个时阵，你拄只讲你。你介意我是啥物时阵的代志啊？我奈拢无感觉着。应该是我头一摆看到你的时阵，我就介意你。头一摆看到我的时阵是伫倒位啊？实的啊，我真正袂记啊。无紧啊，我知影你真正心内一定足乱的。歹势，我毋是故意要为难你。你会使慢慢想啊，你有答案的时阵，甲我讲着，我会等你。等我？不是啦，这不是，这也是无等的问题，是咱算起来是同事，啊，伫咧做工课的所在嘛会拄着，所以咱也是无甲。这件代志讲清楚，以后见面会少解叫的。小春，你即马敢已经有男朋友啊？当然嘛无，我即马刚刚想要趁钱尔。既然你即马无对象，会使跟我交往看卖啊？骑驴找马无要紧啦。有可能你慢慢会发现到我是你上适配的人。这不可能啦，你别浪费时间啦。这票兄弟，看你要跟谁去看拢不要紧，我跟我好姊妹已经约好啊，我会跟伊做伙去看啦。哦，方总监，冠杰。
我真正无你想的遐尼好，你遮尼优秀，搁遮尼有才情，你待得搁较好的人。你就做你去无用啦，你免管我，我会当照顾我家己。歹势啊，是阮爸靠我，我一定爱离开啊。嗯，我靠你啊。很 man 啊，真正很 man 啊。家世好，能力强，社畜又过缘投的方总监，竟然讲伊喜欢我。你这是正常就开始介我，我敢是伫面房啊？啊！伊听是真实的，啊，原来这就是互人告白迄种心跳足紧、搁飘飘然的感觉。较正经啊！今嘛不是想这个时阵，我应该回去公司处理我的代志。啊，若无，迄个女魔头可能会找我麻烦啊！哎，梅啊，哎，我问你哦，迄女魔头敢有找我？啊，无着好。哎，那安尼，我甲你讲，我伫咧病院，我无代志啦。你敢袂当来接我？啊，好好，我等你。我笔记本嘞，你明明哦，就去勘察这表演附近的热门商家，竟然才拄好去拄到都会国外转来的方总监，这敢会太过有缘啊？敢讲这就是人讲的命中注定？你是要我讲到倒位去？总共一句哦。方总监就是无情，男友排行榜第一名的高富帅。啊，你陈小春呢？就是一个头花哦，炸着大起的鱼干女，竟然这么好运，会当跟方总监两个人出心底心俩毒贩啊！这情节简直超展开、超浪漫、超不可思议的！哦 ，Stop！ 发花是告家就好。你美颜小姐，你莫袂记哦，唔是我一个人无拖的尔，你家己嘛袂开花啦，莫了顾笑面无买。嗯，你莫转移焦点哦，我今嘛看你这个表情，我就知影，你甲方总监除了六千以外，一定还佫有发生其他的代志，对不？哎呦，有钱拢用去便宜啊，佫会当发生甚物代志啊？我就讲你这个人老古板。这正常的男女哦，若是发生这种突发状况，再加上患难与共、生死相依的革命情感，这90%就会引爆出爱的火苗，滋生出爱的小树苗。陈小春，你跟方总监是不是就伫个这90%里面啊？哎，对啊，小春，啊，后来恁伫病院。方总监刚有甲你讲啥？小春，我介意你，真久以前就介意你了。小春，你敢愿意做我的女朋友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伊迄面拢红啊！所以甲方总监哦，一定做得确定有发生什么代志？是会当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我甲伊哦，就只是工课上的同事，还佮有朋友，其他啥拢无。我敢哪会讲公事呢？我问的本来就是公事啊。啊，进前大放营造找承包商，再来咱公司讨钱。嗯，遐个笑话到即马拢对袂起来呢。知影方总监敢知影这个代志？啊，伊敢有甲你讲甚物解决方法？嗯，原来你是，是的啦。那是这方面哦，伊无甲我讲着。哈？伊敢无甲你讲着？那恁先做，你讲着方总监，你的面会这红啊？拢是你啊，林妹的，无代志才讲遐话无的，害我即马哦，过头壳拢乱去啊。